人这一辈子啊，最怕的不是生病，而是在不知不觉中亲手毁掉自己的健康。我是陈志华大夫，行医整整42年了，见过太多聪明人做着最傻的事。昨天夜里2点，又一家3口被急救车拉到了我们医院，父亲、母亲还有7岁的小孙女，一个个脸色惨白，吐得稀里哗啦。你们猜猜看，这一家人到底吃了什么毒物，才会全部中招？是过期的牛奶吗？不是。是变质的剩菜吗？也不是。答案让我这个老大夫都感到震惊，竟然是一盘再普通不过的家常炒蛋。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这场悲剧的真正元凶不是鸡蛋本身，而是这位勤劳的母亲在下厨前做的一个看似非常正确，实际却要命的小动作。我敢打赌，屏幕前的你10有8九也在做着同样的事情。如果我说你每天都在亲手制造家里最危险的定时炸弹，你信吗？接下来的20分钟，我要用我大半生的行医经验，告诉你一个可能会拯救全家性命的惊天秘密。关于鸡蛋，这个我们以为最了解，却最容易犯致命错误的完美食物。现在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看似平凡却关乎生死的故事吧。故事的真相藏在我们最熟悉却最不了解的地方。当年我的老主任告诉我，小陈做医生最重要的不是会治病，而是懂得观察那些看不见的危险。昨晚那家人来急诊时，我仔细询问才发现，这位母亲有个习惯，每次买回鸡蛋都要用自来水冲洗干净，觉得这样既卫生又负责。但这个看似完美的习惯，恰恰是悲剧的根源。为什么？让我告诉你，每一颗鸡蛋都是大自然的杰作，蛋壳看似薄脆，实际上是套精密的生物防护系统。我在显微镜下观察过，蛋壳表面覆盖着一层肉眼看不见的薄膜，叫胶状保护层。这是母鸡产蛋时为孩子涂上的天然屏障。想想我们人体皮肤同样有保护膜，抵御细菌病毒。鸡蛋的这层膜比我们想象的厉害。一枚鸡蛋表面布满7000到17000个微小气孔，这些气孔是呼吸通道，也是生命关键。神奇保护膜像给每个气孔戴上超级口罩，既透气又防菌，允许内部气体排出，阻止外界水分细菌渗透。这层膜就是鸡蛋的免疫系统。但当我们用水冲洗时会发生什么？我做过实验，用显微镜对比清洗前后的蛋壳，结果触目惊心。被水冲过的蛋壳保护膜彻底消失，就像拆掉城墙的城池，上万个气孔完全暴露，冲洗的水连同细菌、大肠杆菌、沙门氏菌毫无阻碍渗透进去。更可怕的是，鸡蛋从冰箱拿出时，温差让蛋壳凝结，水珠潮湿，环境成了细菌繁殖天堂。我们实验室曾经对比测试一批鸡蛋，一组用水清洗，一组保持原状相同，环境保存1周，结果让人沉默。洗过的鸡蛋蛋黄立刻散开刺鼻，臭味严重变质。没洗的鸡蛋依然新鲜，蛋黄饱满。这实验告诉我们，清洗就是主动破坏大自然的保护，就是亲手制造危险。有朋友会问，超市鸡蛋不都洗过吗？为什么不会坏？问得好。超市有完整工业流水线，专业清洗剂，高温烘干，紫外线杀菌，最后喷涂保护蜡，人工恢复保护膜。需要精密设备、严格温控、专业技术。我们在家只用自来水冲，没有后续保护，反而提供湿润、适合细菌繁殖的环境，根本不能相提并论。
那土鸡蛋沾着鸡毛鸡粪该怎么办？答案很简单，隔离不是清洗，准备专门鸡蛋保鲜盒，脏鸡蛋放进去，盖上盖子，整个放冰箱。每专用盒子用干净塑料袋扎紧口，再放冰箱，既隔离脏污，又保护天然屏障。记住这原则，对付脏鸡蛋要隔离，不要清洗。解决了清洗误区，接下来说说正确的存放方法。正确存放方法让我想起岳母的智慧。30年前刚结婚时，她把鸡蛋一个个检查，按特定方向整齐摆放。当时觉得老人家太较真，后来研究营养学才发现，她的做法蕴含科学道理。鸡蛋摆放方向真的影响保鲜期。每颗鸡蛋粗的一端，也就是大头那里，内部隐藏着特殊空间，叫气室。这不是偶然存在，它负责调节内部压力，保持新鲜。就像人的肺部负责气体交换，大头朝上放时，气室在最上方，像天然缓冲垫，把蛋黄稳托在正中央。蛋黄不会因重力贴到蛋壳上。为什么蛋黄贴壳危险？因为一旦紧贴蛋壳，直接接触微小气孔，气孔是细菌入侵通道，蛋黄被污染，整颗鸡蛋很快变质，这叫贴壳蛋，即将坏掉的信号。相反，横着放或小头朝上，蛋黄容易上浮贴壳，大大缩短保鲜期。正确方式就是大头朝上，小头朝下，像小士兵立正站好。说到保鲜期，很多人容易忽视。上个月50多岁，大姐因腹泻来看病，只是在家炒个鸡蛋。仔细问，才发现她家鸡蛋放了2个多月。她说，反正在冰箱应该不会坏。这是危险误区。鸡蛋虽有保护膜，但终究是活的食物。即使低温环境内部水分还是会通过气孔慢慢蒸发，蛋白质逐渐分解，营养价值越来越低，变质风险越来越高。鸡蛋在冰箱能放多久？根据多年观察研究，农贸市场散装蛋没有生产日期的，最好2周内吃完。超市盒装蛋有日期标示的，适当延长到1个月。即使保质期内超过1个月，营养下降，安全风险增加。怎么知道鸡蛋新不新鲜？3个简单检测法。第一招，用手摸。新鲜鸡蛋蛋壳表面微微粗糙，像细砂质感觉，说明天然保护膜完整。摸起来光滑油腻，要小心了，已放一段时间，保护膜磨损。第二招，轻摇晃，拿到耳边轻摇。新鲜鸡蛋内部结构紧密，蛋白浓稠，蛋黄稳定，没有声音。听到明显晃动声，水生蛋白变稀，水分流失，新鲜度打折扣。第3招最准确，水中测试法。准备1碗清水，轻轻放进鸡蛋，完全平躺碗底最新鲜优质蛋，呈倾斜或直立，放了1-2星期还能吃，但新鲜度下降，直接浮水面上立刻丢掉严重变质坏蛋。为什么出现这现象？随时间推移，内部水分不断蒸发，气室越来越大，气室大到一定程度，密度变小，自然浮起。这是大自然给我们的警告信号。掌握3招，你就是家里的鸡蛋检测专家。光知道检测还不够，更重要是养成定期检查习惯。每次买鸡蛋回家，包装上标注购买日期，不会搞混。家里准备2个鸡蛋盒，一个放新买的，一个放快到期的。遵循先进先出原则，确保每颗鸡蛋都在最佳状态享用。学习永远不嫌晚，从现在开始用正确方法保护家人健康。接下来要分享的是更重要的话题，这个更加重要的话题与我们的生命安全直接相关。就在前年，
我接诊了一个让我至今难忘的病例。患者是一位65岁的退休教师，平时身体挺好的，很注重养生。那天上午，他突然被家人紧急送到急诊科，高烧40度，上吐下泻，整个人脱水严重。经过详细检查，我们发现罪魁祸首竟然是他前一天在一家网红餐厅吃的温泉蛋。什么是温泉蛋呢？就是那种蛋黄还是半流质状态的溏心鸡蛋。很多年轻人觉得这样的蛋口感嫩滑，营养流失少，特别有品味。但是朋友们，我必须严肃地告诉你们，对于我们这些上了年纪的人来说，这种吃法就是在玩命。为什么呢？因为没有完全加热的鸡蛋，很可能携带着一种极其危险的细菌——沙门氏菌。在我40多年的行医经验中，见过太多因为沙门氏菌感染而丧命的悲剧。这种细菌有多可怕呢？它不像普通的肚子疼、拉肚子那么简单。一旦感染，特别是对于我们免疫力逐渐下降的中老年人、孕妇、小孩子以及正在生病的人来说，后果可能是致命的。急性肠胃炎、高烧不退、严重脱水，甚至败血症。就像那位退休教师，如果不是送医及时，后果不堪设想。很多人以为沙门氏菌只存在于鸡蛋壳的表面，这是一个致命的误区。实际上，如果母鸡本身就被感染了，那么它生下来的鸡蛋从内部就已经携带了病菌。这种鸡蛋从外表看完全正常，没有任何异样，你根本无法分辨。而沙门氏菌有一个特点，就是不耐高温，要在70度以上的温度持续加热3到5分钟才能被彻底杀死。可是我们在做溏心蛋的时候，为了保持那种半流质的口感，加热的温度和时间远远达不到杀菌的要求，这就等于是把活着的病菌直接送进我们的肚子里。对于年轻人来说，免疫力强，可能只是拉几天肚子就挺过去了。但对于我们这些身体机能开始衰退的人来说，一次感染可能就是一场生死劫难。我记得有一个70岁的老先生，就是因为在家里经常吃半熟的鸡蛋，结果反复发生肠胃炎，最后发展成慢性肠炎，严重影响了生活质量。还有一个怀孕的年轻妈妈，因为觉得溏心蛋营养好，经常吃，结果沙门氏菌感染，差点影响到胎儿。这些血淋淋的教训告诉我们一个道理：美味和健康之间，我们必须做出明智的选择。也许有朋友会问，陈大夫，现在不是有那种可生食的无菌鸡蛋吗？确实，市面上有一些标榜可以生食的鸡蛋，它们在生产过程中确实有更严格的检测和杀菌程序，理论上安全系数比普通鸡蛋要高一些。但是我还是要提醒大家，世界上没有100%零风险的食物，因为一颗鸡蛋从养殖场出来，经过包装、运输、销售，再到我们家里，这中间任何一个环节，如果保存不当、温度控制不好，都有被2次污染的可能。特别是在炎热的夏天，或者运输过程中出现意外情况。所以我的建议是，安全起见，不管是什么鸡蛋，最好都完全加热后再吃。我知道完全煮熟的鸡蛋口感可能没有那么嫩滑，但是朋友们想想看，我们稍微牺牲一点口感，换来的是什么？是我们的健康，是我们的生命，是家人的安心。这笔账怎么算都是值得的。而且完全煮熟的鸡蛋营养价值一点都不差，蛋白质该有的还是有，维生素该有的还是有，反而因为高温杀菌，吃起来更安全、更放心。那么怎样才算完全煮熟呢？我来告诉大家几个简单的标准。首先，蛋白必须完全凝固，不能有半透明的部分。其次，蛋黄也要完全变硬，不能有任何流动性。
如果是煮蛋沸水，下锅后至少要煮8到10分钟。如果是蒸蛋，大火蒸开后转中火，再蒸5分钟。如果是炒蛋，要炒到蛋液完全凝固，没有湿润感。记住这些标准，就能确保我们吃到的是安全的鸡蛋。当然，我也理解很多朋友多年来的饮食习惯不是说改就能改的。但是生命只有一次，健康失去了就很难找回来。为了我们自己，为了我们的家人，请一定要认真考虑我的这些建议。毕竟我们辛辛苦苦大半辈子，不就是为了能够健健康康的享受晚年生活吗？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的口腹之欲，而让自己和家人承担不必要的风险。说到这里，我想很多朋友已经意识到，鸡蛋虽然是日常食物，但里面的学问还真不少。从购买到保存，从检测到烹饪，每一个环节都关系到我们的健康和安全。接下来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些更深层次的思考。这些更深层次的思考让我想起了我当医生这么多年来最深刻的一个感悟。生命就像一颗鸡蛋一样，看似坚硬的外壳，其实包裹着最脆弱、珍贵的内在。我们每个人都有一层天然的保护膜，那就是对健康的警觉心，对家人的责任感。但是如果我们不小心被一些错误的观念、错误的习惯冲刷掉了这层保护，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家庭就会变得非常脆弱。就像今天我们聊的鸡蛋一样，朋友们，我今天花了这么长时间和大家分享这些看似琐碎的细节，不是想显摆什么医学知识，而是想告诉大家一个道理：真正的养生不在于吃多少昂贵的补品，不在于做多少复杂的检查，而在于我们对生活中每一个细节的用心对待。一颗小小的鸡蛋承载着母鸡对孩子的爱，承载着大自然的智慧，也承载着我们对家人健康的责任。当我们学会正确的保存它、烹饪它、享用 IT 时，我们其实是在学习如何更好地保护自己、保护家人。这就是我常说的细节决定健康，习惯决定命运。让我们一起回顾一下今天学到的几个要点。第一，鸡蛋买回家后，千万不要用水清洗，要用隔离的方法保护它的天然屏障。第二，鸡蛋要大头朝上存放，利用气势的原理延长保鲜期。第三，要学会判断鸡蛋的新鲜度，摸、摇、泡3个简单的方法，就能保护全家的饮食安全。第四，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为了预防细菌感染，一定要把鸡蛋完全煮熟再吃。这些看似简单的小技巧，背后蕴含的是我们对生活的态度，对家人的爱。我记得有一位哲人曾经说过，生活的艺术就在于把平凡的事情做得不平凡。今天当你们回到家重新审视厨房里的那些鸡蛋时，当你们用正确的方法小心翼翼地为家人准备每一餐时，你们就是在践行最朴素也最伟大的爱。因为健康的饮食就是对家人最好的呵护，安全的烹饪就是对生活最深的敬意。亲爱的朋友们，我们每个人都在人生的路上扮演着不同的角色，有人是父亲，有人是母亲，有人是儿女，但我们都有一个共同的身份，那就是家庭健康的守护者。一颗鸡蛋的故事告诉我们，守护从来不需要惊天动地的壮举，只需要在每一个平凡的日子里，用心做好每一件小事，用正确的方法对待每一份食物，用温柔的耐心照顾每一个家人，这就是最有意义的人生。最后，我想问问屏幕前的你，今天的分享是否让你想起了什么珍贵的回忆？是否让你对平凡生活中的小细节有了新的认识？欢迎你在评论区和我们分享你的想法和感受。也许你还有其他关于饮食健康的疑问，
也许你想了解更多关于日常养生的小知识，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因为每一个问题都可能关系到一个家庭的幸福，一个人的健康。让我们一起在这条守护健康的路上相伴前行。记住，生命中最珍贵的往往藏在最平凡的细节里。愿每一位朋友都能在柴米油盐的日子里找到守护家人的智慧。愿每一个家庭都能在平淡如水的生活中品尝到健康的甘甜。下一期我们将继续聊聊厨房里那些你不知道的健康密码，敬请期待。